猫咪居然成了一群小鸡的妈妈，而小鸡真正的妈妈也是懵了，自己孵化的孩子怎么能认猫做母呢？鸡爸爸更是百思不得其解，心想着这家伙该不会把孩子们吃掉吧？猫咪名为小五，现在小鸡们已经完全把它当成了妈妈，可为什么小鸡们会不认自己的亲生父母呢？原来几天前鸡妈妈孵化了一窝鸡蛋，本来一切都按照正常发展，但在小鸡即将出生的那段时间，母鸡总是和公鸡跑出去过二人世界，于是主人只好将鸡蛋转移到了猫窝里，让猫咪试着帮忙孵蛋。结果没多久，小鸡们就纷纷破壳而出。由于小鸡们第一眼看到的是猫咪，所以他们便将小五当成了自己的妈妈。然而令主人没想到的是，自从孵化出这些小鸡后，平时贪玩的小五便整天守在猫窝里，仿佛真把自己当成了小鸡的妈妈。这下可把母鸡急坏了，明明孩子就是亲生的，怎么就是认不出自己呢？为了争夺孩子的抚养权，于是两夫妻将家搬到了猫窝附近，不管吃住都日夜守在这里。好不容易有了孩子的鸡爸爸气得脸都红了，主人上前打算安抚一下他的情绪，哪知鸡爸爸根本不领情。鸡妈妈也是对主人充满了抱怨，毕竟造成现在的局面，主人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俩夫妻就这样一直守在猫窝旁，而小五也丝毫不肯退让半步，他紧紧将孩子们搂在怀里，生怕被对方抢走了。在此期间，母鸡多次出面与小五交涉，但小五却完全视而不见，甚至公鸡上前说情，他也不肯挪动半步。此时的小五已经母爱泛滥，就连主人出面他都表示拒绝。现在小五把所有的时间都花在了小鸡的身上，看样子他是吃了秤砣铁了心。数次讨要无果后，俩夫妻合计着要不再孵一窝算了，反正一天一个蛋嘛。可令他们万万没想到的是，2周后孵化的第2窝小鸡又被抢走了。原来家里的另一只绝育的猫早就盯上了他们。看见这一幕的鸡妈妈瞬间产生了去高压锅的想法。好家伙，感情我辛苦下这么多蛋，到头来都是给你们服务的是吧？2只猫咪各自搂着一窝小鸡，一边帮孩子们清理着卫生，一边唠着彼此的育儿心得。眼前温馨的一幕幸福而又美好，鸡妈妈甚至都不敢再多看一眼，因为多看一眼它便会爆炸。看猫咪带娃的样子很是专业，为了防止孩子们被压到，它还会将腿抬起来，而孩子们也会在猫咪温暖的怀中安然入睡。原来母爱真的是不分种族。见此情况的主人也是有些哭笑不得，但他还是决定把小鸡交给猫咪们照顾，因为它们之间已经有了深厚的感情。自从母鸡失去孩子后，它再也不下蛋了，而是整天跑到猫窝面前转悠。可小鸡们依旧把猫咪当成妈妈，忍无可忍的母鸡最终踏进猫窝，它决定要和猫咪共同抚养孩子。面对陌生的来客，小鸡们则是好奇地观察着，可就是没有一个孩子肯认它。所有的小鸡都跑到了猫妈妈怀里，似乎它的存在就是多余的。让我们打出母鸡加油来安慰它一下。经过鸡妈妈不懈的努力后，它总算成功夺回了2只小鸡。大家觉得最终小鸡能否回到母鸡的怀抱呢？这是最近火爆全网的旅韩大熊猫刚出生的样子，想不到呆萌可爱的福宝小时候却长得像老鼠一样。就在不久前，熊猫妈妈老来得子，好不容易当上母亲的她整天把孩子抱在怀里。为了从熊猫妈妈手里将幼崽取走，饲养员采用声东击西的方式，趁熊猫妈妈吃竹笋的功夫，一把从她怀里给孩子偷走了。熊猫妈妈也是彻底懵了，怎么吃口饭的时间孩子就没了呢？原来刚出生的福宝只有200克不到，粉嫩的小家伙才巴掌大小。想不到小时候的熊猫宝宝居然也这么可爱。经过饲养员的详细检查，福宝的各项指标都很正常，而另一边的熊猫妈妈一口竹笋一口蜂蜜水，完全把孩子丢了的事忘到脑后。等到饲养员把孩子送到她面前时，熊猫妈妈这才想起来自己生了个宝宝，然后赶紧将孩子搂在怀里。看来大熊猫数量稀少还是有原因的。在饲养员的精心照料下，30天后小熊猫也顺利穿上了黑白马甲。有了宝宝的熊猫妈妈也是一个头2个大，整天不睡觉熬夜哄孩子，瞧这黑眼圈都明显加重了。小家伙平时不是在睡觉就是在喝奶，就连吃饭的时间熊猫妈妈也得把孩子搂在怀里。饲养员江爷爷告诉我们，目前福宝还没办法自己进行如厕，所以现在熊猫妈妈几乎对孩子寸步不离，她把全部的时间和精力都给了孩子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小熊猫在母亲的照料下也逐渐长大。70多天后，小家伙也变得活泼好动起来。100天的小熊猫更是愈发可爱，呆萌的样子让人忍不住想上前撸上一把。1年后，熊猫宝宝已经开始学习爬树，但没想到小家伙居然会恐高。小熊猫紧紧抱着树干不敢移动半步，这可把正在吃饭的老母亲乐坏了，心想着这孩子咋一点也不随我呢？最后在饲养员不断的引导下，熊猫宝宝才敢顺着树干爬下来。于是饲养员决定先训练它走平衡木的技能，可一到了爬树的环节，它又开始怂了。好不容易爬上去，可如何下来又把它难住了。结果刚把手搭上树干，熊猫宝宝就掉了下来。最后实在坚持不住了，才把手松开。这一幕可把熊猫妈妈愁坏了，于是老母亲只好亲自出马。哪曾想这孩子就是学不会，还总想着跑到一旁去打酱油。气不过的熊孩子顺手给了老母亲一巴掌，然后灰溜溜的跑了。这下彻底激怒了熊猫妈妈，
直接跑去把熊孩子叼了过来，然后准备给他好好上一课。还没等小熊猫反应过来，老母亲一巴掌就扇了过去。接下来就是一顿爱的教育，熊猫妈妈也是越想越气，最后直接撇下熊孩子走了。被暴揍的小熊猫连滚带爬的跑回了房间里，没想到他居然跑来告状了。熊猫宝宝紧紧抱住饲养员的大腿，宁愿被当成拖把也不肯松手。被缠住的饲养员也很无奈，只好陪他来到外面一起玩游戏。原来熊猫的感情也如此丰富，难怪我们的国宝熊猫备受宠爱呢。最后希望福宝一家能一直快乐的生活下去。北极圈的冰天雪地中，一位美丽的女孩正与狼共舞。生活在大山深处的她，不仅没有被狼群吃掉，反而和群狼们成为了朋友。这是一个关于女孩与狼的真实童话故事。生活在极地的爱丽丝从小便在山区里长大，她的父母是当地的森林管理员。成人之后的爱丽丝选择留在了这里，虽然没有都市中的繁华，但这里却有远离凡尘的宁静。她在这片林海雪原中结交到了一群特殊的朋友，他们每天一起玩耍。爱丽丝与她的朋友成为茫茫雪原中最亮丽的风景线。通过镜头，我们看到爱丽丝与狼群们相处得非常融洽，野狼们会经常用舌头去舔她的嘴巴，但其实这是狼群中表达友好和打招呼的方式。她居住在山上的一所木屋中，而生活在山里的狼群是她唯一的邻居。起初，爱丽丝对狼群还是有些害怕，但随着时间的流逝，通过观察，爱丽丝发现它们并不像想象中的那么可怕，相反，它们非常胆小和谨慎。胆大的爱丽丝开始尝试与狼群建立联系，并且学习他们的生活方式和行为。最终，她顺利成为了狼群中的一员。爱丽丝告诉我们，她和狼群之间建立了一种特殊的交流方式，只要听见她的呼唤，狼群们随时会快速聚集。更加让人难以置信的是，他们会经常因为爱丽丝而吃醋。这只领头的狼王看见同类与爱丽丝亲密接触，便露出了凶狠的表情。由于狼群中的阶层等级意识十分强，所以被呵斥的野狼只好夹着尾巴离开。有时候狼王甚至会教训一些屡教不改的成员，但每次爱丽丝都会耐心教导他不能这样做，可见他在狼群中的地位和等级是非常高的。爱丽丝说她很享受现在的生活，她已经习惯每天与狼群们一起嚎叫，一起在森林中狩猎和自由的奔跑。爱丽丝对着镜头向我们介绍，目前自己生活的地方是这6匹狼的领地，她后续还会去探访更远的区域。现在爱丽丝已经完全适应了与狼群一起生活。由于人们前期的大量猎杀，挪威森林中的狼群数量已经非常稀少。爱丽丝呼吁人们保护自然中的动物，她向世人展示了即便是看似凶猛的野兽也有温柔的一面。同时，她的经历也告诉我们，不同物种之间依然可以做到彼此理解、相互帮助。学会尊重自然并保护我们所生活的环境，才是人类未来能持续发展的关键。我是小奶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小女孩不断擦拭眼角的泪水，嘴里不停念叨着对不起。受伤的猫咪获救了，可女孩却哭得很伤心，因为这是她第一次欺骗自己最好的朋友。8岁女孩与猫之间上演了一段童话般的感人故事。女孩名叫贝娜，3年前她跟随父母来到乡下居住，性格内向的她没有交到任何朋友，贝娜感到很孤独。就在这时，一只猫走进了她的世界，她每天陪女孩玩耍，逗她开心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他们也成为了彼此最好的朋友。女孩给她取名小舞。小舞的出现不但治愈了女孩孤独的内心，同时也陪伴她走过了那段艰难的时光。然而就在半月前，小舞却突然消失了。贝娜围着附近找了一遍又一遍，最后在一间废弃的小屋中，她终于发现了受伤的小舞。原来猫咪的前脚被捕鼠夹夹住了，她痛哭流涕地抱着它寻求帮助。虽然最后小舞被成功解救了，可这一刻她的内心却发生了变化。自从小舞逃走后，他就一直躲在房子的屋檐下，也就是从那时起，他们之间有了隔阂。他开始封闭自己的内心，对人类有了高度的警惕性。但贝娜始终相信他们之间的友谊，因为猫咪是他来到这里的第一个朋友。每天放学后，他都会过来陪伴小舞，就如同3年前他陪伴女孩一样。由于无法靠近猫咪，贝娜只能将消炎药搅拌在食物中，然后将食物带给自己的好朋友。在贝娜日复一日的坚持下，小舞最终对他打开了心扉。当听见贝娜的声音后，他马上从屋檐下爬了出来。此时我们可以看到猫咪的一条腿已经无法正常行走，它大口吃着碗里的猫粮。看见这一幕的贝娜露出了欣慰的笑容，因为自己的努力终于有了结果。当路上有经过的陌生人时，小舞还是会很害怕地躲回屋檐下。或许他还是无法摆脱心里的阴影。之后贝娜每天放学回来都会来探望他，但只有4周安静下来时，小舞才敢小心翼翼地走出来。可当贝娜想伸手抚摸他时，小舞却警惕地躲开了。几天后，在热心邻居的帮助下，贝娜第一次爬上屋顶。听见贝娜的声音后，小舞慢慢走了出来，她倒在地上撒起了娇。这一刻，他对女孩终于敞开了心扉，友谊之光再次照亮了他们彼此的内心，而贝娜也露出了久违的笑容。夜晚气温骤降，贝娜特意找了一条粉色的毛毯，随后将毛毯送给了屋檐下的朋友。一条小小的毛毯此时却散发着炙热的温暖。从此以后，贝娜每天放学后都来探望小舞，只要听见女孩的声音，猫咪马上就会跑出来迎接自己的好朋友，然后陪着女孩一起嬉戏玩耍。或许在猫咪的世界里，只有女孩对自己最好。为了帮猫咪治疗腿部的伤，
救援队打算通过诱捕的方式来进行救援。在贝娜几声的呼唤后，小五慢慢走出了屋檐下，接着一点点朝着女孩的方向走去。在贝娜不断的指引下，小五顺利的走进了笼内。随着笼门的关闭，猫咪也被成功救援，而它似乎受到了惊吓，不断用身体撞击着玻璃。看到这一幕的贝娜心疼的流下了眼泪，她一边哭泣一边说着对不起。女孩觉得自己欺骗了最好的朋友，辜负了她的信任。在贝娜的安抚下，小五也变得安静下来。虽然猫咪顺利获救了，可女孩却流下了自责的泪水。在救援人员的帮助下，小猫被送往了宠物医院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后，医生表示猫咪需要进行截肢手术。得知这一消息的贝娜有些失落，她来到朋友面前，不断安慰着他，并告诉对方自己会一直陪伴在他身边。2年后，小女孩长高了许多，她依旧每天放学后第一时间来找自己的老朋友，而猫咪也会默契地等着女孩。还是同样的屋檐下，一切似乎没有变化，一切仿佛又变得不一样了。看得出贝娜和猫咪的感情更深厚了，他们都把彼此当成了最好的朋友。第二天，当女孩再次来看望猫咪时，屋檐下却意外多出了几只小猫。贝娜开心地告诉我们，小五已经成家了，黑色的猫咪是她的丈夫，而另外2只是他们的孩子，一只是黑色的，和公猫很像，而另一只长得和小五一模一样。现在小五过得很幸福，有爱人相伴，一家4口开心的生活在一起，而他们也对女孩格外亲密，因为一直是贝娜在照顾小五一家。如果哪天女孩没有来，小五就会在屋檐上望着远方，一直等到太阳落山。夜晚时，小五带着一家人来到了贝娜的家里，几只猫咪乖乖地守在女孩的窗外，直到天亮，它们还在房顶不肯离去。清晨一大早，贝娜打开窗户就看见猫咪蹲守在窗外，她高兴地开始为它们准备早餐。贝娜说，小五会经常带着她的家人来看自己，每当情绪低落的时候，她总会想方设法逗自己开心。从最初的相识到此刻的彼此挂念，猫咪的陪伴贯穿了女孩的整个童年。她也从那个性格内向的小女孩蜕变成了开朗乐观的贝娜。现在她的脸上有笑，心里有光。贝娜和猫的事迹在当地很快传为一段佳话。救援队送给了女孩一份特殊的礼物，大家准备在女孩家的楼顶为她打造一个猫咪游乐场。她笑着说道，小五肯定很喜欢这些玩具。下午时分，几只猫咪出现在了楼顶。第一次接触这些玩具的小五很是好奇。从此以后，猫咪一家也有了属于自己的专属乐园。记者问女孩为什么不把小五留在家中，女孩说，我当然希望把他永远留在身边，可我更希望他能拥有自由和选择的权利。小五是我最好的朋友。5年后，当节目组再次找到贝娜时，她已经从那个天真的女孩变成了亭亭玉立的少女。记者随即询问了小五的情况，原来几年前由于上学原因，她不得不从乡下搬到千里之外的城市。女孩从母亲口中得知，自从贝娜离开后，小五每天都在楼顶守着，直到1年后，她便再也没有出现了。她最后一次与小五的相见是4年前的夏天。女孩说，她在村子里找了无数遍，但却怎么也找不到小五的身影。她猜测小五已经去了另一个世界。现在贝娜也会经常喂养一些流浪猫。女孩告诉我们，她不会忘记他们之间的友谊，因为10年前学校里的同学都疏远嘲笑自己，只有一只流浪猫愿意和她成为朋友。她会永远感恩和铭记这份友情。动物会无条件爱人，而这样的人并不多。或许在很多人看来，宠物存在的意义只是陪伴，让我想，对于贝娜而言，一只猫不但治愈了她童年内心的孤单和自卑，也对于她的整个人生产生了巨大的影响。而贝娜的善良也为猫咪带去了生活中的温暖。跨越种族的友谊让他们彼此温暖，相互治愈。相信内心充满爱的人，最后同样也会得到爱的回馈。我是小奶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眼前这只猫是当地有名的按摩师，只见它眯着双眼，2只小爪力道均匀的不断在踩来踩去。猫咪的手法娴熟，专业的技术得到了顾客们的一致好评。这位宝藏按摩师叫小五，秉承着自己的猫粮自己赚的理念，他如愿以偿过上了996的加班生活。每天早晨，小五会准时来到上班地点，在选择好客人之后，他就会小心翼翼地爬上客人的身体。这时，一旁的同事就会帮他整理好毛巾。当客人将手放下来后，专业的猫技师就开始工作了。他会找到最合适的位置，然后用2只前爪均匀踩踏。此时的客人只需要全身放松，静静享受猫技师独特的按摩手法。由于技术一流，每天慕名而来的人也是相当多。尽管工作繁忙，但小五始终坚守着认真负责的工作态度，让每位顾客都能体验到宾至如归的感觉。从他的表情中，我们也可以看出，小五在工作时注意力十分专注。据说他还会根据客人的呼吸来调整力道和频率。此时觉得猫咪专业的扣666。原来小五以前是只流浪猫，在他几个月大的时候就被这位大姐收养，主人每次上班都会将小五带在身边。慢慢的，猫咪也开始模仿起了主人的动作。现在小五的按摩技术已经非常娴熟，有了他的加入，
主人的生意也越来越好。妥妥是一只名副其实的招财猫，同时也真正实现了自给自足。它不仅带给了顾客别样的按摩体验，也为大家带去了数不尽的欢乐。据说猫咪的按摩技术是可以培养的，这个国外的女孩就养了一只按摩手艺超高的猫咪，她可以通过观察主人的情绪变化来调整按摩的力度。只见猫咪一边看着小主人的表情，另一边用小爪不断按压着背部，不得不说还真像那么回事儿。小主人每天晚上回来，猫咪都会帮他按摩半小时缓解疲劳，看得小编我也是十分羡慕。话说谁不想拥有这样一只实用的猫技师呢？这只被渔网缠住的母猫已经饿了3天。魏大妈告诉我们，猫妈妈带着孩子一直生活在附近，她也曾尝试过帮助这对可怜的母子，可母猫的警惕性很高，只要看见有人靠近就会。原来岛上的村民平时以打鱼为生，大家平时都将渔网晒在马路上，而村庄里的猫咪喜欢在渔网上玩耍，因此很容易被渔网缠住。一位大姐说，她每次看见被困的猫咪时，都会帮他们把渔网剪断，但猫妈妈显然没那么幸运。当她回去给孩子们喂奶时，不幸的小猫也被渔网缠住了。为了生存下去，猫妈妈只能拖着嘤嘤啼哭的孩子出去寻找食物。她黯然神伤的脸上写满了绝望和无助，即便呈现出来觅食。这时我们看见猫妈妈走进了旁边的纸箱，突然镜头中出现了另一只小猫。原来她不只照顾一个孩子，远处连忙叼起另一只小猫准。尽管每天生活在阴暗潮湿的角落中，可这里却是她心里最安全的避风港。就在救援人员即将开展行动时，猫妈妈又一次出现在了画面中。然而意外的是，她身下的小猫不见了。难道是小猫已经发生了意外吗？等猫妈妈走远后，大家慌忙赶去仓库查看，看到2只小猫都在，众人悬着的心也跟着落了下来。当我们近距离看到猫妈妈时，才发现她立刻堵住了所有出口，并且在仓库内放置了铁笼，通过诱捕的方式进行救援。不久后，被食物香味吸引的猫妈妈终于现身了。她先是警惕地转了一圈，尽管格外的小心，可面对近在咫尺的食物，最后她还是忍不住一步步朝着笼内走去。流浪给了她自由，可温饱却成了向往。随着笼门的关闭，猫妈妈也被成功救援。紧接着，一位小姐姐进入杂货的缝隙中，将2只小猫抱了出来。小家伙眼睛还没睁开，此时是他们都顽强地活了下来。当一切结束后，猫咪一家被送往了宠物医院，医生为猫妈妈剪断了渔网。此刻，她终于摆脱了多日的梦魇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，医生表示大概是由于缺少食物，猫妈妈长期靠吃垃圾为生，导致身体的多个器官衰退严重。但幸运的是，2只小猫都很健康，脖子上的伤口简单处理后便能很快恢复。为小猫们治疗后，兽医将它们还给了猫妈妈。在最后的日子里，就让它尽母亲的全部。母爱伟大，愿天下所有母亲都能平安健康。我是小奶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这只红毛猩猩仅凭6个月便拿到了驾照，这套行云流水的动作一看就是个老司机。作为一名10年驾龄的老师傅，红毛猩猩杰克在迪拜已经是家喻户晓的存在。但你可别以为他只是一只会开车的猩猩，年仅20岁的杰克名下资产已经远超8位数。这辆价值60万美刀的跑车是他18岁那年主人送给他的礼物，而这仅仅是他其中的一辆座驾。杰克平时更喜欢开着越野车外出，毕竟里面空间大，而且相对方便一些。当然，这么帅气又豪横的猩猩怎么会缺少伴侣？为了让杰克找到自己的真爱，主人在世界各地挑选了数百只母猩猩和他相亲。在经过千挑万选之后，杰克最终选择了一只名为露丝的母猩猩。在拍完婚纱照后，他们在次月举办了一场声势浩大的婚礼，2只猩猩还在一起度了蜜月。但嫁入豪门的露丝也并非等闲之辈，据说她的主人是来自卡塔尔的一位神秘富豪，主人从小就培养她博览群书的能力，而对于画画，露丝更是有极高的天赋，一幅画最高能拍卖到10万美金。比较常见的吉他、口琴，包括架子鼓，露丝都能进行简单的演奏，所以她是真正的豪门之星。早上天刚刚亮，杰克就驾驶着一辆观光车准备去动物园上班。从家里到上班地点大约需要40分钟的路程。凭借经验丰富的驾驶技术，杰克一般都是单手握盘。不过奉劝大家千万不要模仿，毕竟他还没有化成人形。在横穿这片沙滩后，杰克一个转向将车子行驶到路面上。在迪拜举办的多届猩猩赛车比赛中，杰克连续多年荣获车神的称号，所以这条走了千百回的路线对于杰克来说完全是轻松加愉快。他甚至可以一边开车一边欣赏沿途的风景。据说为了训练杰克的驾驶技术，主人不惜高价从国外请来了顶级的3名教练对他进行辅导。显然现在他已经完全领悟到了精髓。来到动物园的杰克开始进行日常的巡视，虽然每天都在园区里转圈圈，但他却丝毫感觉不到工作的乏味，因为这所私人动物园的拥有者恰好是杰克的主人。早些年前他还在这里生活过，但智商卓越的杰克很快便得到了主人的赏识。
在经过一系列专业的学习和训练后，杰克通过自身努力逆袭成园区的管理员之一。现在园内的大小动物都得称他为一声星爷，即便是百兽之王的老虎，也只有羡慕的份。或许关在笼内的老虎无论如何都想不明白，同样身为动物，为啥一只猩猩却能管理自己？这些动物在杰克眼中现在也只是一只动物，毕竟自己已经和他们相隔了2个世界。下班后，杰克会一人来到海边钓钓鱼，这样潇洒又自在的日子，看得小编我也是怀疑人生。要说懂得享受生活的，还得是来自豪门之星的露丝。每天上午8点，他会准时出现在健身房，而露丝最喜欢的运动是拳击。1个小时的减脂运动后，露丝会带上爱犬到公园去兜风。3岁时，他便已经掌握了驾驶技术，所以对于这种平坦的路面，他只需要一只手便能轻松驾驭。看这开车的样子，估计是同一个教练教出来的。结婚后的露丝也很注重自己的外在形象，几乎每天都要换上一套新的衣服，毕竟是作为豪门之星，品味和眼光一定要走在时尚的前沿才行。除了喜欢限量版的服饰和包包，她平时最大的爱好就是拍摄短视频。露丝会经常上传一些视频到动物园里，心想着万一哪天火了就可以进军娱乐圈。不久后，杰克和露丝生下一只新宝宝。现在露丝大部分的时间都用来陪伴孩子，对于家庭教育这块她显得十分重视，好苗子就要从娃娃开始抓起。俗话说世界之大无奇不有，谁能想到猩猩的世界也会如此精彩呢？据说红毛猩猩是动物界智商的天花板，但这进化的的确有点快啊，对此你怎么看呢？这家幼儿园的园长是一只母鸡，他每天都要去班级里巡视学生们上课的情况，发现有人不认真听讲，他就会发出警告。母鸡名为太美，她在这里深受小朋友的喜爱和尊重，大家都亲切称呼她为小黑老师。据身边的助理讲述，太美已经在这里就职2年半了。他每天都身穿黑色西装，头顶一只灰色小帽，看起来真是帅气又精神。对于本职工作，太美也特别认真，他总是偷偷的从后门溜进去，看看到底是哪个学生不认真听讲。当看见孩子们都在认真上课时，他就会去下个班级突袭检查。2年半日复一日的奔波，使得太美的脚力十分了得。看见大家学习跆拳道的动作不标准，他还会上前进行示范。太美不仅有极高的运动天赋，并且还拥有一副好嗓子，不信你们听听。我敢说这是我听过最美妙的声音。当然，这一切都离不开他背后的努力。当孩子们都放学后，太美才会跟随助理去院子里吃点东西。这天，太美正在午休，突然听见教室里传来嘈杂的声音，她立刻飞奔过去。进入班级后，太美被眼前的一幕深深感动了。原来今天是太美的生日，小朋友们正在用心的画画，大家正在举办一场飞机美图展，想以此来表达对小黑老师的感谢。看着这群可爱的小朋友，此刻太美的内心无比激动，于是她赶紧去换了一身喜庆的背带装。果然，换装之后的太美气质一下子就上来了，瞬间引得小朋友们欢呼雀跃，大家纷纷举起手中的花，为她送上诚挚的祝福。虽然2年半的付出很辛苦，但她却得到了所有人的认可。据园内助理爆料，原来太美是在这家幼儿园里出生的，她跟着小朋友一起成长学习。现在太美已经是大家心中的偶像和导师了。一只头部受伤的流浪猫，30天竟偷了100块鸡胸肉，然而她自己却一口没吃。只见猫咪快速穿梭在街道上，不久后便消失在了人们的视线中。这位保安大叔说，小区里最近出现一只偷鸡胸肉的橘猫，不仅身法矫健，行动速度快，并且作案手法也十分娴熟，一看就是个惯犯。附近的居民也表示，经常会看到猫咪叼着一块比脸还大的鸡胸肉，每天都来回穿梭在小区里，但谁都不知道它是从哪里偷来的肉。为了查明事情真相，记者小哥决定跟随猫咪一探究竟。很快，大家便在街道上发现了猫咪的身影。看见有人跟踪他，显得格外谨慎。只见他快速跳上花坛，接着来到了一户居民楼的院子里。此时，一位大姐打开了窗子，随后递出一块鸡胸肉。猫咪马上跑过去将肉叼起，然后转身离开。他高兴地跳下花坛，叼着肉在路上加速奔跑着，似乎急着赶往另一个目的地。可这位大姐和猫咪是什么关系呢？带着强烈的好奇，记者找到了投喂猫咪的户主。大姐告诉我们，猫咪每天都会来讨要食物。起初见它可怜，好心的大姐就投喂一些猫粮给它。但最近一段时间，猫咪吃完饭却怎么也不肯离开，她经常从早上一直等到下午。面对猫咪的行为，大姐很是疑惑，直到有一次拿给她一块鸡胸肉，猫咪才如愿以偿的离去。之后这家伙每天都要来3次以上。虽然不知道猫咪为什么要打包一份食物带走，但好心的大姐每次都会为它提前准备好。可奇怪的是，猫咪最近几天都没有来过。当几天后它再次出现在窗外时，猫咪的身上却多出了几道伤痕，如同往常一样，它还是默默等待着。看到这一幕的大姐连忙上前查看，然而猫咪却意外地躲进了草丛里，眼里充满着深深的恐惧。由于无法靠近猫咪，大姐只好将消炎药磨碎搅拌在食物中，接着将食物端给猫咪，希望它能早日康复起来。吃完饭后，猫咪又像往常一样蹲守在木凳上，
看见小家伙可怜的模样，大姐从冰箱中拿出一块鸡胸肉，猫咪小心翼翼地上前叼起肉，随后转身默默跑远了。记者通过不断的走访和询问，最终在一户业主口中得知，原来猫咪脸部的伤是被人打的，因为它总是每天叼着肉在小区里穿梭，很多人都认为肉是它偷来的，所以便引起了一些人的不满。就连保安大叔也觉得它是一只偷东西的猫，此时想给坏蛋500拳的扣888。可猫咪叼着鸡胸肉究竟要干嘛呢？在一段时间的跟踪和观察后，小哥发现它穿过一片树林，来到了一所公寓的院子里。画面中隐约可见几只小猫。此时记者顿时明白了一切，原来猫妈妈嘴里叼着的鸡胸肉是留给孩子们的，可它自己却从未吃过一口。4只小猫被猫妈妈养育的白白胖胖，即便是身上有伤，它也要为孩子们带回食物。或许这便是母爱的伟大。经过摄影小哥几天的观察，大家发现猫妈妈白天独自出去寻找食物，她从大姐那里讨来鸡胸肉，便马不停蹄地赶回公寓的阳台。确认4周安全之后，猫妈妈便向孩子们发出信号。随后一只小猫从地板下探出了小脑袋，原来为了小猫们的安全，猫妈妈把孩子藏在了院子的地板下面。她每天不辞辛苦地来回奔波在2个小区之间，同时还要躲避着人类的伤害，而这一切只是为了哺育自己的孩子。得知真相的大姐马上赶来探望，当看到眼前这一幕时，大姐不由得感动。她没想到猫咪讨要鸡胸肉是为了养育小猫，可以看出猫妈妈将它们照顾得非常好，每只小猫都干干净净，而且十分健康。大姐希望猫咪一家能得到救助，毕竟它身上的伤随时都有感染加重的可能。第2天，救援队匆匆赶来，大家打算通过诱捕的方式进行救援。果然不一会儿，猫妈妈又准时来到了大姐家。尽管她非常小心，但为了盘子里的鸡胸肉，她还是最终走了进去。随着笼门的关闭，猫咪也被成功救援。夜晚时，在工作人员几个小时的努力下，4只小猫也被顺利救援。随后，它们被带到了宠物医院进行检查。经过一系列的检查后，医生表示猫妈妈的营养严重不足，并且身上的伤也需要治疗。但幸运的是，几只小猫都非常健康。为了养育4个孩子，猫妈妈已经尽了自己最大的努力，宁愿自己辛苦委屈，也要为孩子们创造最好的条件。这或许是每一位母亲内心最深沉的爱。母爱伟大，祝愿天下所有母亲都能平安快乐。我是小奶狗，我们下期再见。一只松鼠想要伸手去拿小哥手里的松子，可犹豫再三，还是把手收了回来。小哥见松鼠如此腼腆，便不断将松子塞进小松鼠怀里。突如其来的幸福让小松鼠有些不知所措，直到怀里被塞得满满当当，小松鼠还呆呆地愣在原地。为什么这只小松鼠一点不怕人类呢？原来几天前，小哥在丛林游玩，无意在路边偶遇了这只松鼠。刚开始小家伙还不敢靠近，可见到小哥手里的松子后，便凑了过来。小松鼠一直盯着小哥手里的松子，见对方如此拘谨，小哥随即说了一句：“都是你的，不过我这里还有。”小松鼠一听有点懵了，怎么对我这么好啊？这家伙是不是有什么企图呢？小松鼠陷入了无限的沉思。小哥刚想解释清楚，可小松鼠早已不见了踪影。第2天，小松鼠直接奔向了小哥，他知道小哥不是坏人，可当小哥拿松子给他时，小松鼠却跑开了。原来身边还有其他人。小松鼠仔细打量着对方，看见小姐姐手里也拿了一把松子。松鼠上前看了一眼，便连忙跑开了。临走之前，小松鼠告诉小哥，下次别带其他人过来了。几天后的清晨，小松鼠又跑了过来，小哥为他准备了丰盛的早餐。这回松鼠没有客气，直接上前大口的吃起来。小哥拿起小蘑菇想让他尝尝，可松鼠似乎并不感兴趣。一颗小小的松子，却装满了小松鼠简单的快乐。对于小松鼠而言，幸福就是每天都有吃不完的松子。吃饱喝足后，小松鼠高兴地在草丛里跳来跳去，似乎很开心自己能交到第一个人类朋友。从此以后，小哥也会经常为小家伙带来松子，而小松鼠也把小哥当成了朋友，经常肆无忌惮地从小哥手中抢走松子。有了这个土豪朋友，不知道小松鼠会不会吃成个大胖子呢？眼前人和动物和谐相处的一幕多么温馨啊！万物皆有灵性，每一个生命都值得被温柔对待。这么该萌的小家伙，你爱了吗？眼前这座普通的山上住着一只可爱猫咪，每天凌晨5点，它会准时出现在山顶看日出。据说这只猫在翻越几个山头后，最终选择了在此处安家。它在这里过着平静祥和的生活，远离喧嚣，隐居室外，是多少人羡慕的小日子。附近的登山游客告诉我们，猫咪已经在山顶生活了5年，可它平时要靠什么来填饱肚子呢？只见猫咪在游客的背包上嗅来嗅去，似乎在寻找着什么。随后小哥打开背包一看，话说这家伙鼻子也太灵了吧！原来附近的登山爱好者都知道山顶住着一只隐居小猫，所以大家每次登山时都会给猫咪带吃的。虽然远离了城市的繁华，但猫咪却吃喝不愁，并且还有山川美景相伴，这样的日子简直不要太惬意。为了报答带给它食物的登山者，猫咪会充当游客们的向导，为大家寻找到最佳的观景位置，并且还贴心的提供撸猫服务，让每个人都能体验到宾至如归的感觉。
此时喜欢猫咪的请扣666，小猫的5星服务让每位登山者都觉得不枉此行。下山时，大家挥手与猫咪告别，而此时猫咪会立刻趴下，深情地目送每个人离去。招待完游客后，猫咪会简单休息一会儿。当夜幕降临时，猫咪会自己下山。这个山脚下的小村落会是它的家吗？摄影小哥发现猫咪跑进了一户人家，只见猫咪正在开心地玩耍，大概这里就是猫咪的家了。可这里的僧人大叔却表示自己并非猫咪主人，更确切地说，猫咪和自己是不错的朋友。小猫有时候会跑到寺院里过夜，但至于什么时候来，完全凭它心情。在床上呼呼大睡一觉后，第二天一大早，猫咪又会顺着小路重返山顶。或许放荡不羁的自由生活才是它想要的喵生吧。5年的时间，猫咪陪伴了无数的登山者，为大家带来欢乐的同时，也得到了人们对它的认同和喜爱。同时也凭着贴心的服务，轻松解决了自己的温饱问题。不得不说，这样的生活让很多人心生羡慕。节目组特意找来兽医帮猫咪做了检查，由于良好的生存环境，加上猫咪每天都登山锻炼，小猫的身体状态非常好。因为有了这只猫咪，越来越多的登山爱好者慕名而来。当地的旅游部门还特意为猫咪制作了海报，这里已经成为了当地的网红景点。小猫也受到越来越多人的喜爱，但它始终重复着日复一日的生活和工作。我想它选择的不是这座山，而是自由平静的生活。